现在正在开闸门，闸门开，我们就出闸了。等这个路灯亮，我们就出闸。快了，看那个路灯亮，我就管了。先把缆绳卸掉啊。把缆绳卸掉，准备出闸。带你们看看出闸吧，我等一下再搞。这个路灯亮了，通行了。那边出闸，慢慢开吧。有2条船，更在后边出闸。电船马上它就进闸了，我们出来它进去。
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支持。